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霞。不久前才评测过这款 Sony 今年最新的中阶手机 Xperia 10 Mark IV， 其中超持久的续航力以及具备 IP65、IP68 防水防尘能力，都是它所主打的特色功能。当然，它还有许多地方都有进步，不过跟上一代 Xperia 10 Mark III 相比，还是有一些可惜的部分。但是以中阶手机的使用者来说，这些被拿掉的功能究竟重不重要，以及两款手机该怎么选择，赶紧来看看吧。在正式进入主题之前，还没有订阅频道的朋友们，别忘了订阅关注一下，以及记得开启小铃铛，才能及时收到最新的资讯哦。Xperia 10 Mark IV 的外形基本上延续了上一代的设计概念，可以看到正面一样有着上下边框，并一样都具备了21:9的萤幕比例，而背后的配置位置也都一样，像是左上角同样有主镜头跟闪光灯，而 NFC logo 位置也都没有变化。不过这次边框设计就有明显不同，可以看到 Xperia 10 Mark IV 更加的平整化，而上代则是采用圆弧设计，而这也是让手机长宽的尺寸减少1毫米的原因。另外这次也移除了额外的 Google 注意键，并由电源键来做替代。那么在基本设计规格 Xperia 10 Mark IV 的正面采用更坚固的康宁 Victus 玻璃，不过背面就变成了塑胶材质。虽然有一些可惜，但我想原因可能是电池容量变得更大，而为了维持轻便的重量，选择改用塑胶。那么背盖处理上，这次则改成雾面处理。想要看更多实际的外观，可以看 Xperia 10 Mark IV 的评测影片。感应器部分 Xperia 10 Mark IV 同样延续侧边指纹辨识，并同样放置在电源键的位置。其他基本的感应器也都具备，像是之前 Sony 中阶机都没有的陀螺仪，这两款手机确定都有支援。接着说到萤幕规格 ，Xperia 10 Mark IV 的尺寸、材质、解析度都跟上一代一样，并没有太大的变化。而以近期中阶机都逐渐搭载高刷新率的状况来说 ，Xperia 10 Mark IV 还维持在60Hz 的刷新率，算是比较可惜的地方。但相对的 60Hz 会省电许多。另外，经过 Sony 确认，这次 Xperia 10 Mark IV 不具备 HDR 显示，原因是这一颗处理器没有支援。不过以我自己的体验来说，萤幕色彩还是蛮艳丽讨喜的，加上萤幕最高亮度，根据国外媒体的资料来看，也提升了100多尼特，对户外观看相较之下会更明亮一些。再来说到主相机规格 ，Xperia 10 Mark IV 同样都搭载了广角、超广角以及望远镜头，但这次最大的进步，则是在广角镜头还加入了 OIS 光学防震，这对于夜间的拍摄都会更稳定，且画质细节也会更好一些。另外从规格来看，虽然望远镜头感光元件尺寸变小，但光圈变得更大，因此预计画质不会受到太大的影响。但望远镜头少了 OIS 光学防震，所以拍摄上手的稳定性就蛮重要的。其余功能像是每秒10张的连拍速度，以及最远10倍的数位变焦距离，这些则都是没有改变。那么功能方面也是差不多的，比方说都具备智慧场景辨识，也都拥有手动模式。但比较可惜的是，手动模式中的快门参数最慢都仅有1秒，对想要体验长曝光的朋友来说就不适合。但这两款手机的优势在于，比起 Sony 旗舰机，多了独立的夜间模式，能更快速让夜晚的成像画质变得更好、更明亮，且3镜头都支援了夜间模式拍摄。而这次 Xperia 10 Mark IV 则是还用上了弱降噪技术，能减少因后置而导致成像变差，并带来更纯净的画质表现。而以上都看得出来 ，Sony 对于中阶机的定位主要是以自动化、方便、好用为主，而旗舰机则是以专业、极致画质为诉求。但是期盼旗舰机也能有这项功能，毕竟在没有脚架的状况下，夜间模式对于夜晚极暗的环境下，拍摄上不但便利，也能获得更好的夜间成像。这点也是旗舰机很可惜的地方，有好的硬体却没有更好的 AI 夜间模式。那么在录影规格，虽然 Xperia 10 Mark IV 少了 4K 解析度录制，但多了 Full HD 60fps 选项，有进步的地方，也有不足的地方。但以一般录影来说，其实 Full HD 就相当够用了。且因为广角镜头还具备 OIS 光学防震，能为夜间录影时提供更好的稳定度。另外 Xperia 10 Mark IV 还多出影片逆光校正的功能，能让画面的明暗部更加平均，对于逆光场景蛮有帮助的。
前相机硬体预计没有变化，同样搭载800万画素 f2.0 光圈的镜头，且感光元件大小也都一样。而拍摄功能中，像是手动模式、夜间模式、肖像模式也都拥有。但较大的不同是 Xperia 10 Mark IV 多出清晰脸部，开启这项功能后，像是头发、眉毛、睫毛都会更加的清晰，不会因为相片降噪的关系，让脸部细节完全损失。再来说到音讯规格，两款皆采用大喇叭，并都具备了 3.5 毫米耳机孔以及 Hi-Res 高解析音讯输出。其余像是 DC Ultimate 升频技术，还有 DAC 无线传输技术也都有延续下来。而 Xperia 10 Mark IV 则还首度支援了360实景音效以及360 Reality Audio 模拟音效技术，尤其后者的实用性更大，不用受限于特定的音档，就能帮助立体声的音讯模拟出更具环绕感的听觉体验。最后看到硬体部分 ，Xperia 10 Mark IV 采用 Android 12系统，并搭载了高通 S695 中阶处理器，比起上代不但更省电，效能方面也有提升。高通表示 CPU 提升 15%，GPU 效能则是提升 30%。那么从安兔兔的跑分资料来看 ，S695 的整体跑分已经跟4年前的旗舰处理器 S845 以及中阶处理器 S765G 相当，而在 CPU 方面则是已经超越它们。至于 GPU 分数，则是介于 S765G 以及 S750G 之间。以分数来看，日常使用的顺畅度绝对没有问题，玩部分 3D 大型游戏也都可以顺玩。不过有些较耗能的 3D 游戏还是会有卡顿的状况。想了解更多游戏体验，可以观看 Xperia 10 Mark IV 的评测影片。而在其他硬体部分，像是记忆体跟储存空间，这是都没有任何改变。以 6GB 记忆体跟 128GB 储存空间来说，日常生活还是够用的。但以市面上中阶机的规格来看，记忆体没有提升到 8GB 有一些可惜，储存空间也维持在 128GB， 不过还好能够额外插入记忆卡。那么在电池容量就有比较大的提升，整体电量增加到5000毫安时，并支援21瓦快充。不过依照国外媒体的测试来看 ，Xperia 10 Mark IV 充电时间算是相当久的，但续航表现就非常的杰出。以上代来说，续航表现已经相当优异，而这次 Xperia 10 Mark IV 的续航力表现则是惊讶，无论待机、通话、网页还是看影片，都有不少的进步。那么在连接规格 ，Xperia 10 Mark IV 的 USB 传输速度则是回到 2.0 版本，并取消了 DP 有线输出的功能，这也是这次所降级的地方。不过以日常使用跟市面上大多中阶机来说，这两项功能的必要性对多数人来说并不是这么重要。以 Xperia 10 Mark IV 的连接配置来说，多数需求都已经能够满足了。至于通讯部分，同样支援 5G+4G 的双卡双待，并采用3选2卡槽设计。不过这次 5G 频段更齐全，完整支援了台湾 5G 全频段。目前 Xperia 10 Mark IV 已经在台湾上市，售价为台币12990元。如果以价格跟市面上的中阶机来说， Xperia 10 Mark IV 称不上 CP 值高的中阶机，但续航力、防水防尘能力却是它最具特色的地方。如果你以这两项条件为优先考虑的话， Xperia 10 Mark IV 确实能在一片中阶机中脱颖而出。而以相机画质来说，虽然相比其他大单像素面积的中阶手机，画质表现相对较为弱势，但是 Xperia 10 Mark IV 的优点在于，它提供了完整的3焦段镜头，特别是中阶机中比较少配置的望远镜头，而大多中阶机则是选择搭载景深或是微距镜头，以实用性来说，望远镜头会更好。那么以一般日常生活应用，处理器的效能也相当足够，很适合给中度跟轻度的使用者使用。这两款该怎么选择呢？我认为如果你有长时间待在户外使用的习惯，那么 Xperia 10 Mark IV 会比较适合。除了萤幕亮度更亮，在强光下可以看得更清楚之外，重点是续航力更持久，在外比较不用担心没电的问题。只不过目前市价贵 Xperia 10 Mark III 大约2500元，且少了 HDR 显示跟 4K 录影，而这些就是你需要取舍的地方。那么以上的资讯就给大家作为参考。最后问你们，看完影片介绍后，你会选择哪一款手机？以及对于 Xperia 10 Mark IV 有什么样的想法？别忘了在影片底下发表你的看法哦。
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记得在底下按个喜欢并分享。想要持续追踪的话，别忘了订阅频道并按下提醒铃声，才能随时收到通知哦。另外，也可以到我的 Facebook、IG 专页按赞。那我们下次再见，拜拜。